相信所有频道主的愿望就是把你的 YouTube 频道展示到对你的节目和内容感兴趣的观众面前，让他们发现你，认可你的价值，喜欢你的内容，订阅你的频道，成为你的粉丝。今天刀姐将为大家分享三个方法和它的具体操作方式，来帮大家的 YouTube 频道，注意是频道不是视频哦，进行推广，实现大家的愿望，让你的 YouTube 频道可以展示到目标客户的面前。大家好，我是刀姐，12年网络营销经验，网络赚钱独立博主。我的频道是专门分享网络赚钱的策略，实际上手操作展示，让你的频道网络生意被更多的人看到，价值被他们认可，获得被动收入。每期更新干货视频，订阅刀姐的频道，不要错过任何一期精彩的节目。 YouTube 频道页就像是你的店铺一样，做好 YouTube 频道页的推广，能够给你的频道和视频带来想象不到的流量和订阅量。通过这三种方法，能够让你的 YouTube 频道在谷歌上变得可搜索，并且排名上升，让你的 YouTube 频道在 YouTube 平台上排名上升提高，让你的 YouTube 频道能够精准地展示到目标客户眼前，增加点击率、观看量、订阅量。我们来看这个案例，在谷歌里搜索 Morning Fam， 这个以频道名为域名的 YouTube 频道，当然这个频道本身是做 YouTube 搜索引擎的，他们的频道在谷歌上的排名非常的高，尽管这个频道的粉丝只有10000多，但是我们注意看，它的频道域名和频道名是一模一样的，那是因为它在 YouTube 频道上的后台里进行了频道自定义化的设置，这样就能让它的 YouTube 频道在谷歌上能够有更好的排名，更多的把频道整个的展示在观众面前，同时加深观众的品牌印象。如何去做 YouTube 频道自定义网址设置呢？非常简单，刀姐带大家去后台一步一步操作。自定义化的 YouTube 频道设置呢非常简单，现在大家可以跟着我一步一步去 YouTube 后台，打开 YouTube， 然后找到设置，点击，在这里我们需要选择高级设置，点击进入。在高级设置里面呢，我们可以看到自定义网址，这里我们可以点击啊，这刀姐已经设置好了，你可以点击，然后就可以进行自定义网址的处理了。我们可以看看 YouTube 相关规定，可以获取自定义的网址，如果你的网址是地产，你可以做 youtube.com/realestate， 让你的生意跟你的域名是相关的，但是它是有申请要求的，你至少要有100位订阅者，而且已经在 YouTube 上已经开启有30天了，已经上传过视频了，这样就可以直接开启了。设置成功以后，我们看一看是什么效果呢？打开谷歌，我们输入 youtube.com/刀姐，这里就会直接导入到刀姐的频道里面。这里我的 YouTube 频道就直接是我的名字，所以我用名字作为 URL， 也是我的个人品牌。YouTube 频道进行了自定义化以后，我们的频道在谷歌上就变得可搜索化，所有的搜索者只要搜索我们的名称加上 professional 加上职业，立即就能够导入到我们的频道里面，非常好的一个引流的方式。第二个方法， YouTube 频道 SEO， 最简单最容易上手，又是很多人容易忽略的，我们现在带大家去 YouTube 后台操作一下。 OK， 我们打开 YouTube， 进入 YouTube 工作室，点开设置，在设置里面找到频道，在频道里面的基本设置里面放入我们的关键词，注意我们的关键词一定要跟我们 YouTube 视频的关键词相关，频道关键词同样要通过刀姐之前教给大家的方法，通过 TubeBuddy、Google Trend 去进行搜索，并且要注意第一点，要跟你频道所有的视频相关，
要注意相关性。第二点，要注意一致性。新频道在开频道之初，所有的视频都是围绕频道设置的关键词去做相关的视频，这样观众在搜索的时候，频道的排名才会慢慢的升高。第三个方法呢，比较专业。刀姐在之前的视频里教过大家如何通过谷歌 AdWords 把我们新鲜出炉的视频通过发现类广告像推荐视频一样呈现在 YouTube 平台的首页和竞争对手视频的旁边，所有点击进来的观众都是精确的对你的内容感兴趣的这类观众。我们可以使用同样的方法去推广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在这期视频中，刀姐会用 InStream 广告来做推广。我们直接就进入到谷歌 AdWords， 如何去注册和如何绑定你们的 YouTube 频道，我这里就不赘述了，大家可以看之前那一个视频，非常详细的一步一步的实操，教大家如何去操作。 OK， 我们这里直接创建我们的广告，让广告投放到我们的 YouTube 频道，这里直接点击广告，创建广告系列，我们这里直接点击，不需要任何的指引，然后选择视频类的广告，这里呢我们选择自定义， OK， 点 Continue 继续，这里我们就来到了广告系列的创建。好，广告系列创建，注意这里在名称的时候我们可以输入 YouTube 频道推广， OK。 然后呢，这是我们的出价方法 Bidding Strategy， 我们这里可以用 CPV， 就是每一个点击付款的方式，还有方式呢可以用1000次出价，我们就用 Targeting CPM， CPM 是1000次我们出多少钱， OK。 那么一般呢，我们再看这个 budget 预算这块，我一般呢写五块钱，一天五块钱吧，我们可以改为 daily。 OK， 这里有 end date， 你可以在这里去勾选你的什么时候要结束你的广告啊，一周或者10天，你可以选 none 让它一直去跑，然后看一看广告的表现。注意在这个 network 这里，我们一定要把这个谷歌合作伙伴 network 勾掉，因为我们是要在 YouTube 平台去投放，在其他它的合作伙伴，比如说什么 APP 上面去播放我们的广告，对我们来说没有任何意义，这里一定要勾掉，不然就白白浪费钱了。好，那么 location 这里呢，一般选所有的国家和地区，语言这一块呢就选择是简体中文繁体中文啊，加上英文也可以，如果你要选择的话点击这里然后添加语言就 OK 了。好，我们 inventory 这里就不变，这可以就让它默认的 standard inventory， OK， 这里都可以选默认就可以了。如果是大家对这些方面需要继续具体了解的，那么看之前的 那期视频。好，我们现在下面呢继续可以创建广告组。创建广告组呢，我们每次呢其实可以去投放给一类的观众，我们可以多创建几个广告组，这样我们就知道哪类的观众对我们的反应更好，他们呢进到我们的频道订阅量是最多的，这样呢我们可以继续的给这一类的人群去投放广告，那么我们的订阅量就会越来越多。 OK， 我们选择这个 audience 是观众，那么谷歌它已经非常智能的帮我们把所有的人都划分成了他们的兴趣，谷歌已经非常智能的把所有人的兴趣爱好都已经划分出来了。如果你是做健身类或体育类的，我们可以看一看这里面可以选择是他是体育爱好者或者是他是喜欢健身爱好者，我们可以点击健身爱好者，可以把体育的大类去掉健身爱好者，那么我们的视频我们的广告就所有的都会投放给这些健身爱好者。 OK， 好，我们这里选择完以后呢，这些我们都不变哈，因为我们是针对一个类型的人群，针对关键词我们就不做了， topic 也不做。这里在 bidding strategy 里面就是我们的出价方式，你可以3块钱4块钱，就是每1000次展示3块钱， OK， 我们可以从3块钱开始，1天5块嘛。好，这里就可以创建我们的广告了。创建广告呢一定要使用的是已经在编辑过的 YouTube 的视频上传到Unlisted 的列表里面，比如像刀姐这一个哦，我就上传到了一个不公开列出的就是 Unlisted 的列表里面，这样呢你的本来的订阅者和观众他就看不到你的这个广告视频，他只有当我们分享我们的 URL 的时候才会看到。那么我们这个时候呢就把我们的广告的链接直接填入到
YouTube 的广告里面，哎，直接就会出现了我们的视频的广告。这里我们一定要选择 Skippable In-Stream Ads， 这样选择我们才可以把我们的着陆的链接直接是放为我们的 YouTube 频道的链接。所以这里很重要，我们看 Final URL 就是我们着陆的链接，当观众看到我们这期广告觉得非常感兴趣，他点击观看的时候直接链接到我们的 YouTube 频道。我们这里输入 YouTube 频道，可以输入我们刚刚已经改好的自定义的频道 youtube.com/刀姐 OK， 然后这里的 display 它就直接就显示了。所以 final URL 和 display URL 就是你在这里它显示的是你频道的链接，一点击然后就进入到频道里面了，好吧。 call to action 这里可以要写的 watch now 现在观看都可以，然后就会出现在这个位置。我们在这里可以看一下我们广告的样式，好吧。 OK， 这样我们的广告就创建好了。通过这种方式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视频投放给任何一类对我们视频感兴趣的观众面前，让他进入到我们的 YouTube 频道成为我们的订阅者。下面我们来做技术总结。首先，自定义频道名的技巧。自定义频道名，大家在取频道名的时候放入频道关键词会更有品牌效应，排名会更好。例如 youtube.com Dr. Chen 或者是 youtube.com 刀姐 Marketing。 关键词优化， YouTube 频道的关键词优化，大家也需要通过刀姐之前讲过的关键词调研的流程去做调研。除此以外，频道关键词跟频道的整体内容相关性越高，频道整体排名越高。三，用谷歌去推广频道技巧的时候，需要把广告视频进行再编辑10秒钟以上，然后上传到 Unlisted YouTube 频道目录里面。在广告设置处放入着陆链接的地方，一定要复制频道名放在着陆链接那里。如何去注册、绑定，加上整个 Google AdWords 的流程，大家可以具体照着这个视频一步一步去操作。希望这期视频能帮助到你。看到这里，给刀姐点个赞吧。OK， 通过这三个方法，我们可以将我们的频道整个的推广出去。在具体操作过程当中，希望大家给刀姐留言提出问题，我一定有问必答。OK， 记得订阅刀姐频道，下期更精彩。